从原主的面相当中可以看到，眉毛长啊，大体上都比较宽宏大量啊，也颇有远见，而且呢比较心细，从而做事呢是特别的细致啊，少出差错。那么性情比较温和、儒雅，理解别人啊，从而人际关系也比较不错，姐妹之间和睦相处，并且会特别的受到双亲的宠爱啊，也不会为了钱而感到困扰，这个一生的经济状况是非常良好。不过呢，看这个眼皮好像是割过双眼皮，这一点就破坏了田宅宫的运势发展啊，压制了眉毛的运势，容易造成啊晚年家基不稳。同时呢，结合山根比较低、鼻梁不挺来看，大富贵比较难啊，但是呢，小资产还是可以做起来的。总体的面相来讲还是不错的，但是还有一点就是注意的，就是在晚年的时候啊，需要多加注意嘴上的问题啊。俗话说"祸从口出，得饶人处且饶人"啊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从手纹上来看呢，事业上是没有事业线，它没有突破智慧线啊，会因为工作和办事能力而影响到自身的事业啊，导致事业困顿，发展比较缓慢。那么感情线很长，但是尾端呢出现断续，啊，感情之路呢是多有不顺，容易有始无终啊。婚姻线呢长短不一，主婚姻当中啊容易被烂桃花搅扰啊，从而影响到夫妻感情，导致呢婚姻出现危机啊，需要多加注意。